的4枚实操课。那在本节课我会给大家介绍一个非常有用的工具，叫做 Snowball。它这个工具是可以在网站和领英的个人简历方面直接去挖掘一个客户的一个邮箱。那我们在搜索过程中呢，经常会找到一个对口的决策层，比如采购层啊或者 CEO 之类的一个人物。那我们不想去浪费时间让外包去找，想直接就把他邮箱给挖下来，直接去联系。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运用这一个工具。那大家现在看到的就是一个 Snowball 它的网站，那它的网站就在 snob.io， 还是比较容易记的。那大家可以登录这个网站，这个就是它的一个网页的一个界面。那我们来看这里有个 Tool， 那 Tool 这里呢，大家可以看到它有不同的工具应用。那我们把它放到这个 Li Prospect Finder， 那这一个就是找到领英的一个插件。我们要去下载的话，点击这里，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有两个插件。你看第一个插件就是 For Chrome， 就是谷歌浏览器用于 WebStorm 的。那这个第一个插件是用于捕捉网站的一个联系方式的邮箱。那第二个工具才是用于我们领英的，所以大家要用第二个插件，就是最好两个都下载都有，就更仔细的这一个就是挖网站的，那第二个就是挖领英的领英开发工具。OK， 那大家具体的下载流程我就不给大家展示，大家可以自行去下载。这个就是在谷歌的浏览器去搜索就好，这个需要下载到桌面，然后进行一个上传。好，那下载了之后呢，它两个插件就会展示在这里。接下来我给大家演示如何他去找到一个联系人的邮箱。那我们在搜索一个潜在公司的时候，一般会在这个页面上面去搜索。那这个就是普通会员的一个主页的公司主页，然后这一个就是一个 Sales Navigator 的一个公司主页。那点进去，我们可以非常容易的看到这里。它直接给我们分明什么叫做 Decision Maker， 就是决策层，它公司有102个。那我们在找这些潜在客户公司的时候，尽量先进入他们的 Sales Navigator 的公司主页，这样是优先考虑的。然后之后呢，我们点进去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看到这家公司的决策层了。比如我们要找第一个叫做 Charlie Chong 的一个公司，它是一个 VP of Product Development。那我们就点进去它的一个相关的简历，然后大家一定要记住，这个 Snowball 的邮箱它不能在 Sales Navigator 平台上使用，它必须在一个普通平台的这一个上面使用。所以当你们找到一个决策层，进入到它的一个个人简历之后呢，这里有个3点，就是 Build LinkedIn Profile。记住，就一定不能在 Sales Navigator 上面去使用。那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如果你点击这个是不能用的，它这个是不能用到 Sales Navigator 平台。但是我们只要点击3个点，然后把它转到普通平台的这个简历，到了这里，那我们就可以用这个工具了。那我给大家演示一下，点击这个工具。查找电子邮箱并保存，点击出来，它就可以帮我们找了。开始跑，那跑的速度呢？这个是根据我们网络来的。一般如果我们在这里等比较久的话，如果还没有的话，我建议大家你的鼠标往外面点一下，然后再点第二次，然后让它自动生成。大家可以看到它的邮箱这样的就出来了，它的邮箱就叫 charlie@jagg.com， 这样子你就有了这个直接负责人的邮箱。那这个工具的使用并不是100%的，所以建议大家可以先用在你们行业中的中大公司，也就是规模大概是50人以上的这些公司，这样子会比较好。正常50人以上的公司是都能够找得到的。如果是只有几个人的公司或者1-2个人的公司，那并不一定能找得到。
那大家就根据自己的情况去使用。如果当你这个找不到的时候，我建议大家就采用我们之前说的外包的方式去找爬虫，就外包去爬虫，它就可以找。那这就是这个工具在领英上面的一个使用细节。好，那这就是本节课的内容，谢谢大家观看。